你家里面呢还是有供奉着达赖喇嘛的像，所以呢，其实达赖喇嘛就是14世的达赖喇嘛，他其实上可以说是在以往的所有达赖喇嘛里面最受民众拥戴的，比起以往的13任的达赖喇嘛来讲，所以他首先他得到了民众的深深的尊重，那即便是那些是共产党员的藏民也都很尊重他。嗯，加罗德先生，我们现在还有很多观众和听众，待会儿呢我们再来接一些电话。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接着你刚才说的这个问题，就是你和中国的代表在谈的时候已经非常明确地表示了达赖喇嘛的立场，就是说一旦实现了达成了一个协议以后啊，双方达成一个协议以后，达赖喇嘛呢就撤销，立即解散西藏流亡政府。我们也看到达赖喇嘛实际上在一两年前呢也曾经表示过啊，在那个奥运期间火炬传递，西藏发生一些暴力事件以后呢，达赖喇嘛也曾经表示，如果要是暴力事件再继续持续下去的话，他要考虑辞掉在西藏流亡政府的职务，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他当时这样说的。而且达赖喇嘛本人自己多次表示自己是一个中国公民，而且我在最近还看到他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他甚至还表示自己是一个马克思主义者，他表示他支持中国的现在进行的这样的社会主义的这样的一个制度，这样的一个建设。他已经说了这样许多这么多在外人看来，至少在我看来非常真诚的一些话了，他为什么就没有办法博得中国政府的信任呢？原因到底是什么？对不起，我好像没办法回答您的这个主要的问题，就是中国政府到底为什么不信任他。但是我非常同意您的观点。其实达赖喇嘛有时候很幽默地说，也许他呢可以说比起某些这个马克思主义的领袖来讲，他是更有马克思主义的精神。也就是说，其实他是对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那些这些先辈，比如说像毛泽东，他是很尊重的。比如说在1954年、1955年的时候，他跟他见面的时候，他对毛主席呢，对这些老一辈的革命家呢，都是很尊重的，持有尊重态度。当然，毛泽东后面的事情以后的那事情就另当别论。所以呢，他总是达赖喇嘛总是毫不犹豫地说，他甚至可以考虑加入中国共产党。这个呢，当然有的人说你作为宗教人物怎么能这样做，但是你一定要理解，因为他们的这些哲理呢和其他的一些传统是不一样，其实这两之间呢并没有一个矛盾。其实他认为他真正的一些想法完全呢是有点像呢符合那种马克思主义的一些根本的一些原则，甚至也许有的人认为说马克思也许也研究过佛教，因为他们这个主张呢有一些相似之处。那么他作为一个宗教领袖，那么中国政府呢还是不断的这个就对他呢不信任。我想有些出于某种原因，不管什么原因，有些领导人可能是更加对于这样一个非常简单的这样的一个佛教的一个藏人，一个僧人，对他呢非常害怕。他说有的时候如果我的做法是错的，或者说有的人要使用暴力的话呢，那我就把我自己和西藏的这个运动呢完全脱离开来，因为我不会愿意让我们的这个西藏的这个运动呢变成了这种暴力的对他这句话讲的也非常的清楚。也就是说尽管有这么多的这种深深的不满，为什么没有主要的没有这种很多的暴力呢？那不，他不是因为这种大军压阵，或者是，我觉得我们北京的这个朋友们一定要理解，我们之所以为什么我们西藏的这个运动到目前呢还是很比较和平的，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的领袖我们的这个达赖喇嘛。因为藏民呢总是能够看清中国中央政府的政策和中国民众之间的区别，他们对于中国人民作为一个人民是没有任何敌意的，
绝对没有任何的敌意。但是不幸的是，在2008年以来，中国的中央政府啊，不幸的是，我也跟他们讲过，我觉得这个是不可饶恕的一种行为，也就是说，他们故意的来挑拨一种种族的冲突，因为他们向中国的民众呢，展现了很多西藏的暴力的这种图像。这样的话呢，很多中国的人民呢，对于西藏民呢，有一种整体的不满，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幸的。我跟他们说，你作为负责任的中国的民众，怎么可以有意的去操纵中国民众，然后挑拨他们关系呢？我跟他们讲过很多次，我觉得他们现在玩的是非常危险的游戏。嗯，我再接一些电话，我们现场有很多观众和听众。我们今天的讨论的时间呢不是很多了，希望我们观众和听众在发言的时候简短一下。山东的观众周先生，周先生你好。这假日落地先生好。您参与了就是与中央政府的谈判。这个中央的这个统战部强调就是不认为有西藏问题，只有这个达赖问题，或者就是达赖的个人问题，最多就是和他身边一些人的问题。就是说我是个人认为，就是达赖本身就的确存在就是达赖问题，应该属于西藏问题的一部分吧。也就是说中央政府现在就是明确承认有这个达赖，承认这个达赖问题，是不是中央政府有一定的这个表态，有一定的进步？好，谢谢。好，我们再来接一位观众的电话，然后再请夏日落地先生回答您的问题。湖南的网络观众张先生，张先生你好。湖南张先生，大表先生好。在这里我想谈两点看法啊。一个呢，我认为呢，这个达赖啊是会变色，这个观念反反复复。我刚才还在谷歌网站上搜索了一下，他在接受这个国外媒体访问的时候，他说他是一个印度人，而且呢还说藏南地区是印度的。这里得要请代表先生回答一下。第二个呢，这个几十年过去了，从1959年到现在这么多年，最近从英国、美国甚至国内的一些档案解密来看，当时达赖先生呢出走啊，达赖喇嘛出走啊，并不是政府把他赶出去的，而是被美国中央情报局裹挟出去的啊。